再来关注一只活泼的大熊猫。你认识这只因为光天化日从动物园越狱而上央视新闻的大熊猫吗？因为目击者众多，这条新闻当时直接霸占了多家电视台黄金时段的新闻报道。这就是当时轰动一时的越狱事件的主角萌兰。今天就让我们一起回到萌兰的那个高光时刻。2021年12月的某一天，北京动物园里，当时人们正在大熊猫馆兴致勃勃地参观大熊猫。一只叫萌兰的大熊猫很快吸引了游客的注意。只见它踩在了一个大红球上，当人们以为它即将进行杂技表演的时候，现场没人会想到自己竟然会目击到一场惊心动魄的越狱行动。2021年12月15日中午11时30分，北京动物园的大熊猫萌兰踩在大红球上，直接越过了玻璃，爬到了上方的铁